有些朋友问，很少看见您在楼顶种植蔬菜，您是不是不会种蔬菜呢？不是不会，而是我的方法比较奇葩。今天教大家用鸡蛋托种菠菜，花盆里面种，这样种您会发现呢，菠菜根本吃不完。首先第一步，菠菜种子需要提前浸泡，可以的话，条件允许的话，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弄点那个40度左右的温水去浸泡，效果会更好。这是我家放在冰箱里面的一些菠菜种子，哎呦太多了，算了就这个量吧。这样温水浸泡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到时候它的发芽率是很高的。在浸泡菠菜种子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先准备土了，我们可以往托盘里面先加入一定量的原土啊，其实什么土都可以啊，你用营养土也没有问题。把它先填满了，每个洞里面都要有土。浇完土之后呢，别急着种苗，我们这个时候需要把土给压实了，尽量的压实一点，这样子种出来的菠菜呢质量才会好。第三步，我们需要把整个鸡蛋托连同泥土反扣在花盆里，斜斜的这样放着，不容易倒，然后呢一下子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往鸡蛋托的这些位置打上孔，就可以种上你喜欢的任何的蔬菜苗了。由于菠菜呢，一般情况它有3到5厘米左右的宽度，所以我们不需要每个洞都打那个孔，我们只需要隔离一个的位置打一个孔就可以了，这样子。最后我们只需要往每个洞里面加入2颗左右的菠菜种子，不能太多，2颗就够了，太多呢很容易太挤了。全部添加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往鸡蛋托的间隔位置加入一定量的青土，这样子有利于整个托盘保持足够的温度，不用太多了，一点点就够了。边上也要弄一点。最后是加入一定量的清水，我这个是雨水。这样子就完成了，整个菠菜我就种好了。其实我在楼顶呢是不怎么喜欢养蔬菜了，菠菜属于一个例外，当然还有香菜还有小葱，其他蔬菜呢我是很少在这里种植，因为蔬菜很容易惹来虫子，我更喜欢的是种植各种花卉啊，还有果树类的植物，这样更多。那菠菜呢，去年开始我种了很多菠菜，用的这种方法呢基本上不用打理，每天就浇浇水，你会发现呢那个菠菜能长得特别好，一个洞里面2颗的种子基本上都能正常的发芽。今天简单介绍楼顶盆栽蔬菜，我用一个鸡蛋托把它反转了种植，这样子种植的菠菜能长得特别的好。我是易拉克僵尸爸爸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